带着雪山路漫长，听寒风呼啸依旧，一眼望不到边，风似刀割我的脸，等不到西海天际蔚蓝，不沿着苍茫的高原。写的就是好，你看以后的时间就把这个粪给它基本上摊开了啊，不晚了哪的？弄好没？弄好了，累不累啊这呀？可累是吧？种地辛苦不辛苦啊？